这个泡泡沫的，你可不可以？这个地方明天得早点来，要不然荧光不好调。开中间吧，河道这么窄，边上也有，但这边整体的边上环境不漂亮，往这个后草的地方开一开。今天晚上的隔夜窝啊，还是2包，因为明天有钓友过来，要帮他带5、6个窝子。这个潜水窝子的话，打个60颗左右就够了，深一点的估计要打到80颗吧。水深的40、50公分，水浅的20、30公分。走，先去干活。11点多了，这个对面有个蟹塘，蟹塘里面蟹已经清完了，晚上应该没有人。我们抓紧时间把窝子打了，这有点多了，80颗左右了。来了，不管了。这草塘我明天应该出，水要稍微深一丢丢。这回已经早上7点半了啊，刚到河边，用的11米的圆鱼饵带，然后线度的话放个0.8的通线，5号的海西，2米长足够了，估计线还有点长，等下不行的话再切。来了，哎嘿，不大了，这里面鱼这么小的吗？都是有1个泡2个泡的，它不咬。目前没发现大的，都这么大的。来了，这条还行。对，有这么大，好玩嘞！这窝里面是标准的鱼腥，看到吗？它不吃啊，好几个窝都这样。不容易啊！这草中早上就开始冒泡了，就是不咬，到现在上1条，还行啊，有4两了。哎呀，等你等了好久啊！来了，来了！上5分钟，10几分钟，半个小时1条，这玩意怎么玩啊？每个窝子里面基本都有鱼，就是冒泡不吃嘛，只有靠手。等温度再上来一点，看一下，还可以哦。来了，哎呀，这口不大。哎呀，来了。这草窝子里面应该还有大的，不急啊。这玩意已经算可以了。接口吗？不急啊。口这么小的，哦，乖乖，冒泡不吃，这个大。哦，上芦苇了，放地上。取个封面，这玩意半斤有了啊！
来了，哇，乖乖，漂亮！哎呀，你看我人都退到哪了？这地方操作撤飞不好飞，只能这样玩。嘿嘿，这个半斤也有了。今天这个地方就是水太强了，但是没有失望，大的有7、8两，半斤的也有，就是数量不咋地嘛，质量还算行嘛。